Hello， 亲爱的 mini 小伙伴，今天我们来玩熊孩子监狱。开局就被关在了监狱里，这四周都是铁牢笼，这大热天的，热了还能够进游泳池游泳。不好，这作者一定是想让我们永远困在这里，我可不会上当。拿起钥匙准备开溜，顺利离开熊孩子监狱。啊，两个傻子，那我要往哪边走啊？这全都是地毯，另外一边有一扇门，那我当然是选择这里啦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居然有弹射器！终日大宴，今日却被房主捉了眼，看来肯定没那么简单。这一次我走另外一头，总可以了吧？啊，作者你居然设计了坑人陷阱，是我低估你了。哼，这一次我要认真了。既然此处不通，那我们就走另外一扇门。这一次我绕过弹射器，总不会有问题了吧？悄悄地走过来，安全。不可能就这么简单？什么意思啊？底下的坑，我的天哪！又上当了，可恶，三番两次泡岩浆，我懂了，这次肯定是对的。从左边走，看到没，那有一扇门，只要我从这里跳过去肯定没问题的。我跳，怎么回事，一定是失误了，我卡边缘，我再跳，这一次真的能够过去吗？我又连续试了一次两次三次，全都失败了，在这里真的是栽了跟头，第一次遇到这么难的难题耶。明明没有空气墙，却怎么样都跳不过。上面是空气墙，门这头也没有空气墙啊，怎么可能跳不过呢？轻轻跃起，天哪，死了不下十次，这一回总算过来了。想逃离熊孩子监狱可不简单呢。等等，外面有个箱子，是开关，待会一定有用。可算来到第二关了。小山羊，小山羊，你怎么啦？有箱子、木棍，还有野人，怎么啦，小山羊？帮你救救儿子，可是野人那么厉害，我打不过的呀。好吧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可以的，只能跟野人一决雌雄了，来吧。这一棍差点把我敲晕了，你个坏蛋，怎么能够抓走小山羊呢？看我徒手揍野人，我打打打打。你皮还挺厚的嘛，可算将你打倒了，奖励一套皮具，还有食物和两把钥匙，有衣服穿喽。一把钥匙是开这里的。好啦，小山羊，快出来和妈妈相见吧，我先溜了哦。这是传送方块，上面不会有陷阱吧？可是我也没地方去了，就这里吧。雪女姐姐怎么在这里啊？你是一名商人？哼，原来是商人啊，迷你大陆的商人都不是什么好家伙。有什么事情吗？空岛恶霸原是想让我拯救你们。行吧行吧，既然我是正义使者，那就交给我吧。开启绳索，走到对面来。明明就是糟老头，还自称野生迅猛龙，哼，看我不把你揍一顿。哎呦，你还不服气，咬我啊，你打不到我了吧？哼，好累啊，手都打肿了，这家伙不会是金刚不坏之身吧？不行，这样下去我手都废了。我记得前面的小山羊那有武器，那我回去就行了，从这里回到。哎，我怎么摔死了？奇怪了，算了，重新来过就是了。糟老头，这次我带着棍棒来了。平生最讨厌恶霸，专欺负手无缚鸡之力的村民，靠不教训你，这下知道肉疼了吧，看你还敢不敢。一把钥匙一把扳手，我懂了，给推拉机械臂按按摩，然后再用开关将其点上。好啦好啦，吃到第一颗星星啦。然而我这次面对的是三选一，毫无提示，连个问题都没有。小板，我该选什么好呢？